我俩，快递给取来了。耶，仙人妈妈，你就在楼底下取快递，都要半个多小时啊。嘿嘿嘿。婆娘，是啷个计嘞？本来快递我是取好了嘞，那都上电梯的时候，我碰到个美女的搬家，就搬到我隔壁，她一个人，她没得人帮忙的，所以我就帮她搬点东西，然后她送我两个盐蛋。哦，她一个人在租的房子啊？我发现你要问的仔细嘛。哎呀。婆娘，你那个格局就小了噻。我刚才就是帮他搬点东西，然后顺便他问了两句，才了解这个情况。而且人家为了感谢我，说的伢儿晚上想请我吃个饭。应该的，你想嘛，你帮了人家的忙，人家请你吃顿饭，正常的。婆娘，你没得意见的啊？我没意见的。那婆娘，万一我和她去吃饭呢？吃完饭之后，打个比方，她要喊我去看场电影那些，你去噻！而且你们电影看完了，还应该喊她去吃点宵夜，再唱点歌。而且你作为一个男人，你应该格局打开，抢着买单。婆娘，你说的有道理。那你做的干啥？快点去噻！哦，要得。那婆娘。今天晚上我回来可能有点晚了。不管是的，我可能今晚上都回不到。哦，要得。啊，你都回来不到，你要找球？是这样子的，我那个老同学，你晓得噻，张总跟他婆娘两个闹离婚，离了心情不好，喊我去陪他喝两杯。你想嘛，我是这样子想的，起码给他开导下他，开导下他可能今晚上啊都不回来了。你说你今晚上不回来啊？看情况嘛，我先去开导下他。如果聊得好啊，我可能这辈子都不得回来了。哎，你做的干啥？你气你的噻，我还是准备走了。哎，婆娘，算了，我还是不去了。哎，你咋不去啊？人家请你吃饭的嘛，快去。我不去了，我不去了。那人以后找你帮忙啊，咋好意思啊？啥子不好意思啊？那么多邻居，他非要喊我啊，不是？你怪你谁呢？不是？以后你喊其他人帮忙哈，别喊我帮忙了，真是。脑壳清醒就好。哎呦我的妈！